大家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唐朝诗人杜甫讲：“语不惊人死不休。”这个意思是讲，伊的诗词语句一定爱互大家注意到，啊，若无伊唔甘愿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做伙来看到，这就是休好有休，读第一条。休代表是休困的意思，咱讲休息、休假，意思就是休假。另外嘛有停休、停止、解除的意思，像讲读册暂时休一学期，或者是休一年，咱讲休学。啊，若古早讲休车，即卖男女平等，应该嘛有休夫。另外，生命若危险，险啊无命，咱讲是命险啊休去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干休，意思就是停止。咱看一寡古装，拢讲无要放伊干休，意思就是无要放伊煞。第二个词读做休客所，其实伫差不多100年前的大语字典就收这个词啊。这意思就是讲休息的所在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这个休客所对在地民众来讲，真有纪念意义。一听讲你要拆掉，大家拢无要放伊干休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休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